新增社区报修，查看社区报修。1. 点选社区报修。2. 点选右上角新增案件。3. 输入必填资料、标题、反映事项、案件类别。4. 输入选填资料，地点可上传最多3张照片，联络人姓名、联络人电话。5. 点选完成后，即可新增一笔报修案件。6. 社区报修列表点选详细资讯，即可查看该笔报修的详细资料。7. 详细资讯画面可看到右上角的状态、预计维修日期、实际维修日期、管理员的留言等资讯。